我亲爱的小伙伴们，哎呀，大家下午好啊！还看看点1:32下午了啊，1:32了啊，不能说中午了，也不能说上午了，咱得说下午。今天一上午跟老唐逛了一圈儿，我把那个咱家房间的门订完了，今天订完，头年估计就能安上。厨房不是厨房去了，就是2个卧室，还有卫生间的门都订好了。我们先过来吃点饭，吃完饭去量尺去，直接左转停他家门口吧，还眼睛往哪儿瞅呢？对呀，来这儿了啊，不知道吃啥，我想吃京酱肉丝儿，最近吃上瘾了。卷点薄饼，整点土豆丝儿。来一个大猪耳朵。老唐，你动不动你就整个猪耳朵，伙伴们啊，看着对面猪耳朵没？老唐啊，一馋就买个猪耳朵，坐那直接直接就啃了。别不雅啊！我们来吃饭来了。别不雅啊！我刚才删掉一个镜头，老唐在那儿放屁。拉了。我说老唐，我录吃饭，你给我配乐呢。紫菜大花汤，京酱肉丝儿啊，土豆丝儿卷饼，想吃这口了，我们吃饭啊。Hello， 小伙伴们，我今天又是这状态了，进屋了啊。上次就是我去吃饭，我这个帽子就没摘，完咱家小伙伴就说啥的都有，就摘了以后，不，哎，这来，你看，文艺超分。唐文杰，你啥人给我带着？快点的！好嘞，你给我带着。来点劲儿，来找这。姐妹们，戴反了，耳朵朝后了。拉倒吧。吓人了，太吓人了。那个脑型儿不就乱了吗？压一天你就不能摘。多冷啊！现在这外头，南方可不知道咱东北呀，那老冷了，眼泪都笑。你看，出外头唱歌，都冻冰碴的。咱家有小伙伴不知道，老唐说出外边唱歌是啥意思？就去卫生间办小事儿，叫唱歌；办大事叫啥？老唐告诉咱家小伙伴。嘴里东西都是叫蹦迪。来一张小卷饼，吃完饭就给那个3D 大姐打电话，过去量尺去。过去量尺，咱这几个门订完了，完我下午再看看那个浴室的那什么，实在不行就上谁家呀？上那个伙伴们，我就实在不行我就上键盘家去了。妈，本来寻思整一般的。看完好的之后，差的一眼看不上，这就直接就干键盘去了。一天就是1万来块，夸夸就这么花。再给它一卷，再一吃。你以后手不能那么快啊，听见没？拽谁帽子呢？女人的脑袋能随便碰吗？我咋的呢？我闭嘴！咋不兄弟吗？兄弟也不能乱碰。兄弟可以。姐夫以后削你。哎，有了再说，有了离你远点儿。有了你想离我近点，我都不能离你近了。别走，离你远点儿。还是他。有的要你小看我都看不着，让你把我撇了。你竟然治脚不臭呢？帽子戴反了，我慢慢吃啊。完了，伙伴们，我跟老唐现在食量越来越小了，每次这玩意儿都不够我俩吃的。看看今儿剩的。京酱肉丝儿居然能剩，还有饼，别浪费啊，咱打包。对，伙伴们，每次我跟老唐吃完饭应该这种状态才对呢，结果现在完蛋了，都打包了啊，拿家去。你老唐，你拿个袋装一起，我去下卫生间。哎，吃完饭我们出来了啊，到新家这边了。
量尺那个量门的那个大姐也来了，他们车停对面了，咱这个开门了啊，到咱家了啊，现在开始量尺。我这门比卫生间那门稍微高一点儿，一点点儿。嗯。老标准，上下量我的量都一样，是吗？他说这个是那个860、863。对875。他这个那边不用搁过口石了。我这卫生间不用搁过口石，直接就坐过来的就行。咱那单包套就是包外边这个，完往里开，是吧？口线在外边，然后这个门往里推。对对对，那边花洒推到花洒那边。对。单包右手里推。你这个楼一共是几层啊？ 8层。那边量完尺了啊，咱又回到这个3D 无漆木门家了，伙伴们。跟咱家那门最接近的颜色，要个样板，然后拿这个样板，我去选别的去。回到车上，我们直接去新海嘉兰。左转唐伯学，我告诉你绕一圈，你又要拐了。你的右前方新海嘉兰，看见没？瞅车啊，瞅车啊！来吧，新海嘉兰全位定制。这么一天净来高档地方了，推荐我的都是高档的地方。哎呀，有人在吗？有人在吗？从新海嘉兰出来了，伙伴们啊，就是拉倒吧，开个眼界出来了。那不是一般的贵呀，拉倒吧，上大姐家去一趟。这新海嘉兰卖啥的呀？浴室柜儿。来，伙伴们，我刚上车，准备前往下一站啊。刚才那新海嘉兰的老板娘给我打电话，老妹儿啊，你回来，你上俺姐来，姐刚才有人没跟你说明白，姐得给你优惠。我说姐，您家那玩意儿太贵了。我说我在这儿左转。我说我不够那个级别呢。我说我消费不起。大姐说那你是啥级别的？哎呀妈呀！我就给我逗乐了。我心想，我学咱家小伙伴的留言，我就敢说你是专买破烂货级别的。老唐，咱家小伙伴说我订那玩意儿都是破烂货。伙伴们没发现这2天我订啥玩意儿我不敢说多钱了吗？包括我刚才订的3D 无漆木门啊，订完我也没敢说多钱，右转不敢说了，说完我整个啥都是破烂货，就拉倒。我啥级别？前边啊找个地儿靠边停，我进去跟他唠唠去。我这人这狗腿这也不值钱，要我回来我就回来了。
我这级别的不行，过来跟他唠唠。来，伙伴们啊，到他家了，我相中哪种了，带大家看一个大致的样子，就是咱家那个墙，从这边到这边这2个垛是1.7米的距离。我不想在这个墙壁上打棍儿哈，因为我觉得打完棍儿不立正。我要做一面墙的镜子，就像这个镜子一样。这个老板娘介绍说，这个镜叫什么镜子姐？梧桐镜。对，说这镜子的名字叫做梧桐镜，伙伴们，就是造型非常好。你看那灯亮了，也非常好看啊，就质量非常好。然后下边的这个柜体，这边是个洗手盆儿。然后这边是个洗衣机，洗衣机稍微高一点，做成高低台儿。然后下边我也不要那种特别复杂的，就是要非常简单的一个这个棍儿。它这个不是有点发灰色吗？但是我要的是那种原木色，正好他们家有一个原木色，就用那个原木色做这个柜体。然后这个台面的厚度就是这么厚。啊，但是是纯白的，它得带花纹的，我不要这个带花纹的，要纯白的。哪个白色呢？就是这个白色，全部都是这个白色，不带任何花纹的纯白色。但是做的这个盆儿是什么样的盆儿呢？伙伴们看，这是分体的啊，我要求的这个盆儿是一体的，一体的它得好收拾啊，要不费劲。什么样的呢？这儿的，这边的。我刚才姐姐跟我说这个叫岩板的一体盆，看这个地方它是无缝衔接一体下来的啊，就是非常好收拾的那种，白色干干净净的，是不是挺好？好，那就这样，完我再跟老板娘谈谈。来吧，伙伴们，从这个新海嘉兰出来了啊，现在陪老唐去买点水果回家。完了就是伙伴们啊，恕我这个人儿没啥见识，我确实没啥见识，但是这个叫新海嘉兰这个名儿，咱家小伙伴儿，你给我买水果，你往哪儿开去啊？你家那边啊，水果批发呀，在那儿啊。买2箱，不是2斤啊，那你去吧，跟小伙伴我唠嗑。伙伴们，就是你们听过这个名儿吗？就是这个是一个还不错的一个牌子。专门做那个卫浴的啊，伙伴们，反正我是没听过，今儿个第一次听这个名儿。这个名儿是谁介绍给我的呢？是那个3D 木门家那个量尺那个导购小姐姐提起他家，说他在给别人家量尺的时候，跟他家的老板和老板娘碰到过，说挺好的，说你可以去转一圈看看。我是这么的知道了他们家，第一次上他家屋去哈，整的挺贵。啊，完了那，咱消费不起，完给我打电话让我回去，哎呀，这态度就变了，完价钱也给咱优惠了啊！刚才我不给小伙伴们介绍了吗？我已经订完了，钱交完了，一会儿呢，老板娘5点钟下班直接去咱新楼量尺去，我再带她去量尺去。今天一天哈，1把块钱花出去了，但总的来讲吧。非常满意，他家也正好有这个原木色，用这个原木色做下边那个小棍儿，我觉得也很好看。我要的都是极简的哈，白色搭配原木色，应该还能不错。然后有一个1.7米长的大镜子，那镜子也不错，挺好。老唐，你觉得好看吗？挺好，我觉得挺不错的。现在陪老唐去给他妈买2箱水果，完了咱再前往下一站，走吧。老唐，我渴了。渴了，行，一会儿给你整点热水。哎呀妈呀，老唐，我渴了。行，渴了，一会儿给你整点热水喝。伙伴们，我重说啊，唐哥，我渴了。啊，那一会儿想喝点啥水啊？是茶水呀，还是菊花水啊，还是啥水啊？哎呀妈呀，唐哥都叫唐哥了，就不能给整杯咖啡啊？唐胖子。行，咖啡小意思。老唐啊，水果批发往右转，你这一个唐哥叫蒙圈了。哎呀，是可不。你这瞎的胡的往哪儿开呢？对。有点出息行不行啊？啊，唐胖子，就这么的就瘸了？
你这完蛋玩意儿，老唐你就是个完蛋玩意儿。啊，老唐买完了啊，在这家买了1箱阿克苏苹果，多少钱？给小伙伴们报价。哎呀，多少钱呢？收不认识我的说85，完了那个老板说他总买，给他75的。行。哎呀妈呀，还优惠10块钱。嗯。带小伙伴们看看啥样的啊，这儿呢，就这红的，看到吗？新疆阿克苏的，咱东北苹果不好吃吗？非得整个什么新疆苹果吃？心儿，你听过吗？这几个字儿没？你不给我买，我怎么能听过呢？你买1箱搁车上，咱们说打开来，大姐我给你吃一个，你咋没有这个心思呢？哎呀，拿家一兜子去。哎呀，我这一说完之后，让我吃我都不稀得吃了，老唐。我知道你不爱吃苹果，你爱吃樱桃的、车厘子的、草莓，堂哥。草莓了，堂哥，我就感觉我这嘴都有点干巴。想吃草莓了。哎呀，堂哥呀，开窍了啊，老唐啊。此时此刻，我十分的想吐槽一下姐妹们啊。就是现在跟唐公子成为朋友，不跟唐胖子成为朋友，连杯咖啡都整不起了啊！直接给我来瓶矿泉水，老唐。这是一般的矿泉水吗？这是啥呀？这乃是矿泉水中的贵族，百岁山呐！哎呦我的妈呀！我不是打广告啊，但是这个矿泉水研究过配料表，它好。哎呦我，你连配料表都研究上了，现在。对，它就是有点天然的成分，别的都是勾造的。勾兑的啊。勾兑的。日子过到喝杯咖啡都要算计，也不用过了，伙伴们。哎，这玩意儿挺好，喝咖啡睡不着觉了。关键是这个老唐呢，说他是装逼分子啊。又咋了？把车灯给我打开一下，唐公子。此刻镜头需要点光亮。咋了？车上进来个宠物啊！哎呀，我的妈！这么有文化呢？黑熊啊！把灯关了吧，小伙伴看完了。貂皮就这么穿上了。咋的？帅不？哎呦我的妈呀！一个人的帅不帅，要个穿衣服来包装的话，这个人也不用混了，混到头了。你知道不？我看你咋还左一个右一件的买呢？我以前不得需要一些外在的东西来包装我自己吗？我现在我不需要这些东西包装了，我就不穿。能缓的吧？我要。唐伯轩，你就天天合计在我这占点便宜啊，吃吃喝喝，穿，现在都合计上我了。你要把我榨干，我都啥样了？我都啊，还搁这榨我呢。能改，我认识妈那个做衣服的。哎呀妈！当然他那男的会，他啥都能改。哪出来的？唐公子，这小车开毛了，老唐，你稳当点开。哎呀，这干啥呢？给我摆阵呢？过去。哎呀妈，这大晚上。把眼睛闭上。别让咱家小伙伴看着这个，哎呀，这画面别让小伙伴看着。你先过去，贴在边开。完了就那什么了，伙伴们，这个镜头就要跟大家 say goodbye 了，因为我跟老唐要跟大部队会合去。哎呀，我们今天晚上要去狂欢。哎呀，这个好啊！找一个既能那啥还能那啥的地方。太好了，老唐的最爱啊。此时此刻，属实不应该如此高调的说这件事儿，但是我跟老唐特别兴奋啊。老唐也想唱歌，以一首舞女泪开启美好的一天。那必须的呀！炸一下场，唐哥。那必须，我给你找一个又能吃又能喝又能玩又能唱的呀！哎呦我天哪，那就录到这儿啊，还咳嗽呢，还唱。要是唱两句想突然间想咳嗽咋办？这咳嗽他妈憋着。好了啊，伙伴们，那就录到这儿。我亲爱的小伙伴们，今儿个总的来讲非常好，订的门很满意，订的卫生间的柜儿也都挺满意，方方面面都 OK 啊。咱们明儿见，跟小伙伴拜拜了啦，拜拜了，小伙伴们。